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同类疗法是一种已经有250多年历史的医疗方法，属于全球第二大的医疗体系，有超过5亿人口采用。现在注册的同类疗法医生已经得到75个国家的政府认可行医资格。其实同类疗法一直都获得众多的知名人士拥护，美国150年来的11任总统，另外英国皇室数代成员自1830年开始，一直有同类疗法医生照顾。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生查理斯王子的时候出现难产，全靠一剂同类疗剂星麻二百斯，王子才能够顺利地出世，否则就要剖腹产子了。同类疗法在世界各种医疗中属于最安全的医疗方法，非常之适合孕妇和婴儿使用。印度国父甘地称赞同类疗法是他认识的各种医疗之中疗效最高和最广泛的医疗方法。袁大明医生钻研和使用同类疗法40多年，现在破天荒地在网络世界和大家分享他的经验和心得，解开成功运用同类疗法的秘诀，详尽地介绍各种同类疗剂、疗剂的特性和应用范围，帮助大家自己找到适合自己的灵丹妙药。当然如果各位听众的问题是比较复杂，发觉自己处理不到，需要袁医生的帮助，亦都可以直接预约袁医生会诊的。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的电话是25773798。现在就来听一听医生要为大家介绍哪只疗剂啦。今次的疗剂呢 ,Ceanotus Americanus,Ceanotus Americanus, 英文叫做 Red Root, 也都叫做 New Jersey Tea, 中文翻译叫做美洲茶 ,Ceanotus, 美洲茶。这个疗剂呢主要呢是应用在同那个皮有关的 spleen, 或者呢是肝、任何的皮的问题。咁皮嘅位置咧，系我哋嘅腹部咧，系左边嘅吓，喺嗰个系肚脐咁隔篱左边嗰度，深入少少嘅。一般皮咧系摸唔到嘅吓。如果你摸到嘅时候，你嘅皮咧应该咧系胀大咗3倍啦，咁你先摸得到嘅。咁遇到任何嘅同皮有关嘅毛病咧，记住咧，美洲茶 Ceanotus 咧系应用嘅疗剂嚟嘅。好啦，咁。皮的肥大加上肝通常就是很深层的痛或者切痛在那个皮那个位置好像觉得满满胀胀的发炎 的痛那个皮胀或者是单独或者和其他器官的胀那个人通常都是比较那个精神状态情绪是比较低落的那头痛呢就在右边的头痛加上皮的痛皮记住腹部左边的位置深入去的。那个皮的痛呢同埋呢就透即是气促不够气或者吐泻这些。咁所以个重心呢就是你感觉到呢脾胃嗰地方有痛加上其他的任何的问题。咁亦都可以处理那个疟疾病 malaria, ok, 咁呢个疗剂呢亦都係可以减低嗰个血压嘅将个血压减低咁亦都係一种止血作用嘅可以即係可以减即係个加速嗰个血凝结嘅时间所以呢个止血嘅作用。咁有啲应用喺啲病人呢係譬如贫血嘅病人啦咁知道呢个贫血因为嗰个肝或者脾嘅问题啦。咁皮嗰方面咧，亦都谂起咧嗰个白血球癌个 leukemia 白血球癌
咁周期性嘅神經痛啦，個人好凍啦嚇，尤其呢種凍咧係由嗰個背脊落嗰種凍啦，個人打冷震啦，僵凍到硬曬啦，一定咧要圍爐取暖啦，嚇要攬住個暖爐啦。咁所以喺冬天嘅環境咧，係特別冬天嘅氣候特別差嘅。咁亦都係有個可以用喺嗰、那個慢性嘅支氣管炎啦，係有大量嘅分泌啦，體重嘅消減啦。咁主要咧呢、這個係左邊嘅療劑，係身體左邊嘅，因為嗰個脾咧係身體嘅左邊嘅。好啦，咁精神情緒方面咧，就係、是、嗰個病嗰陣時候咧，就情緒低落啦，好驚自己做唔到嘢嚇，冇能力。好冇能力工作咁樣啦，咁主要記住係一個脾嘅，任何嘅脾腫大啊，脾嗰部位嘅感覺係痛啊、脹啊，或者咧係脾發炎啊 （splenitis）， 咁或者係因為創傷嚇，佢撞擊啊打到創傷喺嗰個脾受咗創傷，咁就痛，嗰、那個脾咧係脹大嚇，任何嘅。嘅同脾有關嘅血嘅問題啊，或者臨死嘅病人，因為脾嘅問題啊，咁所以遇到嗰個白血球缺癌咧，咁加上咧，如果血癌咧係伴有嗰個脾腫大咧，療劑就係 Cyanotis 美洲茶。袁醫生頭先介紹咗嘅同類療劑。觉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系唔系就系你嘅灵丹妙药啊？需要嘅话，有关同类疗法疗剂可以喺铜锣湾沙甸街富盛商业大厦二楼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六创意健康店买得到。查询电话系25773798或者28824848，大家亦都可以喺网上订购。网址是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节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